咱们下面讲一些关于咳嗽临床上的一些重要外敷重要外敷。说起咳嗽说人人都有过，无论伤风咳嗽、会外感咳嗽，会风寒咳嗽，它症状是不一样的。那么这个咳嗽呢，有的还留下了这个后遗症，就慢性咳嗽。也就是说，得了咳嗽以后，说好了嘛，又烦了长期不愈这个慢性。所以说咳嗽分急慢性。我们下边来详细的咱们分析分析看一看。这个咳嗽，是以发出咳声，会伴有咳痰为主的症状的一种疾病有声无痰为咳，有痰无声为嗽。临床上多表现为痰声并见，有咳有痰这个咳嗽难以截然分开，故以咳嗽并称其实是两个病名，记住西医学中的急性支气管炎、慢性支气管炎和咳嗽变异性哮喘等多归属本病的这个范围咱们这个《黄帝内经》列有咳嗽专论，对其病因、病机、症候分类和治疗都有详细的论述。素问这个咳论曰：皮毛者，肺之合也皮毛先受邪气邪气以从其合也其寒饮食入胃这是从内和外从肺脉上传之于肺，则肺寒，肺寒则外内和邪因而克之，则为肺咳。说又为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说明外邪犯肺和其他脏腑功能失调内邪干肺均可导致咳嗽。咳嗽不限于肺，不离乎于肺。根据咳嗽的症状，划分为五脏之咳和六腑之咳，为咳嗽的辩证奠定了理论基础这咱们一个在临床上一个简单的这个论述了一下这个咳嗽咳嗽呢，它给这个中医给这个西医的诊断是两码事但是道理是一样的。你像西医学说的急慢性支气管炎，对不对？会变异性哮喘，这是西医的常在临床上的用的。而中医的这个咳嗽这个名词呢，它有几千年的历史了从春秋战国甚至到黄帝人文始祖咱们的这个人的祖先，对不对？人文始祖他到现在这上万年的历史了，对不对？这个咳嗽这个病名时间广了看下面，有咳嗽就有原因对不对？它有外感和有六淫外感六淫指的是什么指的是人受到外部的这个风、寒、暑、湿、燥、火这叫六淫，在中医里面也叫六气六气。那么这几个六个字呢对人体都能引起人的疾病。那么这里面六个字什么为常说风为百病之常所以存在于四季所以说这咳嗽呢，为什么叫人们叫伤风有伤风咳嗽是这个意思，这叫风邪风邪。这个六淫之邪从口鼻会皮毛而入侵击肺虚淤闭肺气，肺池宣肃，而致肺气上逆所生，咳吐痰液，多因气机不慎气候失常，冷暖适宜，会过度这个疲劳，正气不足，以致肺的胃外功能减退，会失调，邪从外而入内摄于肺，导致咳嗽。何简六书咳嗽论曰：寒暑燥湿风火六气对不对？你看人们念惯了，你都念风寒暑湿燥火。其实呢，你看风火燥湿说寒暑燥湿风火
从四季来讲，我春为风，啊，夏为暑湿，秋为燥，冬为寒，这个火，现在夏就长夏炎热，是不是？节令人渴啊，风为六淫之首，对不对？哎，一加其他的外邪，看风湿、风寒，对不对？哎，风热，对不对？哎，侵入人体，因此外感咳嗽常以风为先。所以说，风为百病之长，它为先，表现为风寒，这是一个啊；会风热，哎，这是一个。所以风啊，不但它一种，还夹杂着另一种六气的啊，风燥啊，相合为病，但以风寒袭肺者为多，因为寒邪啊，它这个引起疾病的这个范围比较广啊，比较广。经月群书咳嗽云。六气皆令人咳，风寒为先。一定要知道这个一年四季，什么多，什么少，对不对？你这个原理知道以后呢，你在看的时候呢，可能效果就高一点，理想一点。哎，你不遵循自然规律，给人家盲目的去治疗，这个效果是比较慢的，甚至还没有效果。这就是俺中医说的叫庸医。啊，不辩证给人家治病，那治什么呀？所以说中医来有一个说法叫不辩证，咱不看病啊。哎，就是说这个人来了以后呢，不要把这个程序给变了，这个意思。所以说呢，一定要遵循咱们中医的一套法则啊。来了该有一个望闻问切，对不对？问问人家，对不对？哎，号脉，哎，这是一个不是中医，不要当西医那一套去检查去吧，回来以后啊，开上点药，对不对？那是不科学的啊，不科学的。好看下面，莫饮食不节，因嗜好烟酒等辛啊温燥烈之品啊，熏灼这个肺胃，能生痰热啊，会因过食肺感后味。尤其是现在这个人们生活起高了，在外面你看看吃点烧烤，对不对？哎，一些这个肉啊，这个鸡块啦，对不对？哎，这叫肺腻啊，后味啊，辣椒油又浓，对不对？哎，容易伤到脾胃。痰浊内生，会因平素脾湿健运啊，这是水谷不能化为精微的上属于养肺。反而肺为痰浊，痰邪呀，肝肺啊，肺气的上逆一般的耐生咳嗽啊，这是临床上的一点因式啊。那么在这里呢，那么魏老师给大家说几句话啊，说什么呀？说因式既然能造成病，为什么还不去忌讳呀？啊，还不有禁忌呀？尤其是夏天，你看说了。这个是肺感后味，你知道这个原因呢？你这个季节的时候呢，你少喝凉啤酒，啊，少吃海鲜，少吃烧烤，对不对？那个辛辣的，你看那个辣椒一上一腾，对不对？哎，一大盘子2/3的辣椒，你想一想，吃多了还不上火呀，对不对？所以饮食要有节，有节律性的去饮食，你得病就少啊，看起来呢还方便还快，所以说要遵循自然规律啊，不要逆行，对不对？你看逆行，咱们在走道的时候都有上下这个路，对不对？你非逆行，出了车祸也没人管你啊。就是说这个管你还是轻微的。如果你得走了正道了，他把你撞着了，对不对？哎，他得要负法律责任。所以一定要的干什么都一样，要想不得病，说了饮食不节，你都注意饮食啊。下面这个呢叫情志内伤，这个情志不遂啊，这个郁怒伤肝，这个情志容易伤到人的肝肾。所以说呢，肝肾又为筋骨，你看人的肾虚是不是？这叫肝肾啊。所以说，哎，能肾的病，哎，能肾这叫筋，哎，能全这个骨，你看这个肾虚。肾虚呢，这个病属于肝肾，你看叫怒气伤肝，所以说呢，郁怒伤了肝了。中医说肝主筋啊，所以容易产生腰疼、腿疼、胳膊疼啊，四肢麻木啊，神经疼，这个意思啊。那么肝气郁结，湿以调达，气机不畅，日久
啊，气化成火了。中医说肝火旺是不是找风啊？风火结合起来，哎，有什么神经炎啊，对不对啊？腿肿啊，哎，这都是它的风与火造成的啊。因肝脉不累而上注于肺，故气火循犯肺，发为咳嗽。所以咳嗽呢，哎，又跟肝有关系。中医说，肺属金，肝属木，木一生火呀，火大了，是不是克肺金啊？跟肝有关系。虽然木不能克金，但是木一旦产生虚火的时候，容易伤了肺金。肺金伤之后，原来肺是湿润的，你伤了它了，火伤了，成了燥了，所以干燥。所以说为什么有人们咳嗽，哎，就是说，哎，咳嗽还有声，哎，没有痰，这叫干咳啊。这个不，有的时候就是叫阴虚内热，就是肝郁化火了这种现象啊。第四，肺脏四病啊，肺虚疾病反复延延不愈，就得了这个咳嗽喘了，哎，吃点西药啊，输液清了，一不输又犯了。这就要说反复性的发作啊，伤阴耗气，肺主气，司呼吸啊，能失常。咱们都知道，肺主气，肺主宣，肺朝百脉啊，肺还有一个属魄，叫魂魄颠倒，所以说容易产生疾病。今天这个来讲的是呼吸啊，肺主气，司呼吸啊。好，看下面诊断，说咳而有声，会伴有咳痰啊，这叫咳嗽啊。二，由外感引发者，多其病急啊。外感这个病是急的就快，你今天好好的，哎，明天又开始了啊，咳嗽了，这就这么快啊。所以说外感啊，多引起急，病程短，咳嗽2天又好了，哎，这要是外伤。那么其病急，有外感，再加上你的内伤，有的时候3、5天好不了，延延绵绵的这么传播，哎，不医治愈，这就叫内伤了啊。常伴有恶寒、发热等表症，有外感反复发作，会其他脏腑功能已经失调了啊。不但已经，为什么说呀？人有5脏6腑12经络，已经能引起多经之病变啊，这个意思。多病常焦啊，多病成焦肠，可伴有喘及其他脏腑失调这个一些症状。所以外感啊，它有单纯性的，有复杂的这个意思。3，咳嗽按时间分为急性咳嗽啊、亚急性咳嗽和慢性咳嗽3类啊，急、慢、亚。急性咳嗽短于3周啊，哎，亚急性咳嗽3至8周，慢性咳嗽超过了8周。8周7、8、56啊，容易形成一种56 2个月以外啊，是个意思。那么这种呢，也是一种因人而异，得病不是也是因人而异。那么魏老师在这里也不是说没有咳嗽过，那么魏老师咳嗽的一般来讲呢是3至8周，吃药打针没有用，吃药打针它都没有用，没有效果。哎，过了那么3周以外，过了1个月以外，自然就好了。这叫什么呀？这叫你的命理，你的生辰八字对到这个月了，应该犯这种病了啊。所以说有的说不是吃药治好的，是命理的作用啊，是这样的。首先咱们这个分型治疗啊，风寒咳嗽啊，临床表现咳嗽声重啊，气急，这个嗓子还发痒啊，这叫风寒啊。咳的时候呢，这个痰是白的啊，稀痰。常伴有鼻塞，流清气，头痛，肢体酸痛啊，恶寒发热，无汗，中医说伤寒无汗，这里有汗结了啊，脉浮会着浮紧啊，脉浮是风，脉浮紧，所以风寒，这就是临床上的一种风寒袭击肺部而产生的啊。那么风寒袭击呢，寒邪怎么讲啊？中医说啊。中医有8方，叫寒吐下和，温清消补。你看咱们用了一个麻黄归枝，一个发汗，一个止汗啊，一个细心。说麻黄归枝细心，这个对于外感寒邪引起的肺部的咳嗽是效果比较好啊。上药共一同盐为这个药面啊，用蜂蜜调成膏，贴于这个肺腧穴。肺腧穴在背部第3，第3这个胸椎棘突下旁开1.5寸啊就可以了。
这叫找第一个验方，叫风寒息肺，用的药物叫麻黄、桂枝、细辛、附子甘草，这个汤，咱们今天用了3味药就可以了啊，这是一个。第二，这个风热犯肺啊，那么临床表现咳嗽频频就是经常的好发作啊，这个起粗会到咳声嘶哑，这个喉燥咽痛啊，这就要阴虚内热了，对不对？有风热了，会到咳痰不爽，痰粘稠，会到色黄啊，常伴有鼻流黄体，会口渴、头疼、恶风、身热啊，舌红、苔薄黄、脉浮、数会到浮化啊。这个浮数者就是热症，这个浮化者就是有风还有痰啊。所以说，记住痰生怪病，在中医里面，如果遇到痰饮了，痰浊了、痰瘀了，那么这些现象呢都不好治。这个痰它因为生怪病，因为痰呢能够堵在经络或者运行的这个通道嘞，是这个意思。所以说下边咱们你有什么症，咱们对症治疗对不对？下边用了一个法叫黄芩防风治母啊。那么黄芩呢，它主要是治肺热，防风来祛湿啊，防风祛风祛湿。治母呢，主要是去火啊。中医说火去炎就消了，没有火了哪来的炎症啊？咱们在这里呢，咱们随便说一下啊，说一下。你看看这个痰啊，你看咳痰不爽，你看这个爽比痰还厉害。你看在中医里面，这个痰啊，就是吐这个痰，黄痰、白痰、黑痰、黏痰，对不对？这个痰不爽呢，它更加的火了。所以说不爽快，说话娘来娘去的，怪来怪角的就是不爽快了。这又都带了是吧？你看带了这个茶渣了啊，茶渣有焦啊，这就是6个啊，这是4个啊。所以说呢，不爽就是茶渣就是通道不通畅了啊，一个火一个不通。那么痰粘稠，痰粘稠是火太旺了，阴虚火旺了啊，会着色黄，常伴有鼻流黄气、口渴啊、头痛、恶风、身热，是不是舌红啊、苔薄黄、脉浮会紧？这是一种临床上的一种症状。用什么方法咱们去改变它呀？用什么药在这里魏老师看一看，黄芩防风治母，上药共同盐为细末药，对不对？用蜂蜜调成膏状，外敷于肺腧穴。咱们都知道，肺腧在第4胸椎棘突下旁开1.5寸就可以了啊。这为咱们一个2。看下面，痰湿咳嗽。临床上表现，咳嗽反复发作，咳声重浊，因痰而嗽，痰出则咳缓啊，痰多则白，黏腻，或者稠厚，美于晨起，或者时候咳甚痰多啊，胸闷，满皮啊，这个纳差乏力，就是肚里到时候不得劲儿，咕噜咕噜的啊，有憋得慌、胀得慌的啊，大便时还不通畅啊，那么舌苔呢还白腻啊，这个时候呢脉还有点濡啊，濡脉属湿属滑，这要有湿有痰啊，这个痰湿，这叫脉象。所以说中医把这个脉说的比较好。你看痰湿濡滑，这个脉象是跟痰湿脉象对啊，运肺啊。验方陈皮半夏治窍，陈皮是理气化痰，半夏主要是祛痰的啊，治窍行气破消食，茯苓生姜主要是调和它的药性啊，主要是有祛啊。所以说呢，痰湿之症可以用这些用蜂蜜调成膏，切于肺肺腧穴，这就可以了。4这个临床表现说上气逆振作可是面红目赤这叫肝火旺了，对不对？一看这个面红耳赤，对不对？好，阴胸泪，这个两泪，因为肝走两泪咽干口苦，这胆热，不但有肝火，还有胆热常感痰滞咽喉而咳之难出，量少致黏，会痰入窍这个虚窍
症状可随情绪波动而增减，舌红苔薄黄少津脉弦数，这个就是给肝用。弦脉属肝，数脉属热，就肝火了，这意思啊。俗称柴胡、栀子、黄芩，你看看这3味药，柴胡主要是清热栀子也是去火，黄芩是清热去火，结合起来所以只要对肝火犯是比较好。用法上药共通髓门，药匀用蜂蜜调成膏状，外贴敷于肺腧这是临床上咱们常用的这4个类型的症状如果要是有了这4个类型以后呢，就可以用这个我说了这4个方法贴一贴贴一贴，咱们再翻上去。这个翻的时候呢，给咱们大家2分钟时间分析分析肝火犯肺用的是柴胡、栀子、黄芩。第3个是痰湿陈皮半夏止泻茯苓生姜第2个是风热黄芩防风知母。第1个是麻黄桂枝细辛这么这几个方法呢，对于这个整个的咳嗽它都有很好的效果很好效果。所以不妨呢，大家呢遇到这种情况呢，可以用咱们这个外用药来治一治。现在这个外用药也是紧缺的，是咱们国家提倡的叫头皮给药，不打针不吃药，通过把这药面呢和这个物体结合在一块儿，贴在这个穴位上，这叫这叫外头皮疗法，效果是比较高的比较高的。那么今天呢，关于这个咳嗽这个问题魏老师研究出来了那么4个方法，按照这个4个方法呢，4个类型你去治就可以了，一定要辨证辨性把这个辨证好了，再去给调理这就可以了就可以了。这就是方法。什么叫方法有了这个方法呢，以后在临床上遇到咳嗽了，辨证一下是寒呀热呀，对不对？这是仅仅的一步仅仅一步。如果需要魏老师再深的再讲的时候呢，魏老师还有更多的更多的这个话题，更多的研访去给大家来公布今天呢，那么我就讲到这么多，讲到这里希望同学们呢利用我讲这个方法呢，用于咱们患者好，我在这里说一声，同学们再见。